漆黑百大团购，回购率最高的前20强来啦！今天是这个回购率，而且是我们严格票选出来的哦，对，前20名哦。这个其实挺准的哦，挺准的哦。一般来讲的话，哎，那是喜好都是制作单位在那边骗你，我们节目不会。票选一票一票投票出来的，历经2个多月哦，他们秘密在进行，从2015年开始。嗯，哎，闲着没事，闲着没事，多闲。哎，好，来四位来宾帮我们推荐，帮我们介绍。对，我们欢迎第一位时尚秀妈咪伟如。美食的保养老师谁？团购最重要就是要注意食品的安全，而且还要兼具美味哦。欢迎健老师。好，下一位对美食超挑剔的小公主薇如。大家好，我是薇如。前个20名的团购，你们吃过了几种啊？薇如。好，接下来欢迎这一对网络上东逛西逛的大美女 Apple。手指就有美食送到家，多方便啊。今天大家都要来介绍好吃的，这样子数回来好不好？20哦，第20名 ，OK， 第20名牛奶面包谁来介绍？我要来介绍就是这一个，盛老师自己也爱不释手，这个超难买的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它的奶油呢，里面还有加了一个糖霜，嗯，甜的，对，糖霜，然后它糖霜咬起来有脆脆，所以它口感就变得更多元。好吃哦，它的糖不是打在奶油里了，还是咬得到那一粒一粒的糖，颗粒的。不小心吃会吃到2条，对，真的很好吃。吃几条？2条，吃2条。你也是吃2条吗？对啊，是，我喜欢一餐就吃完了，颗粒咬来咬去的感觉，没有糖霜在里面，而且它甜而不腻，好吃，很好吃，真的很刷嘴，快吃，我们也可以吃，我没有吃这么好吃，才第20名哦。对啊，我刚刚也在想，为什么它在第20名？我替他感觉到难过，因为我觉得应该是因为他真的是很难订的关系，所以很多人都没有试过，因为真的买不到。哎呦 ，OK， 我也难吃。这是20名牛奶面包，19名是。那我要介绍这个其实也很厉害，它是柠檬奶。哎，然后为什么叫柠檬奶呢？其实它一打开，老师桌上前面就有，你可以先闻。你可以一拿起来就闻得到很香的那个柠檬的香味，因为它是使用屏东的柠檬，柠檬的好香。对，然后再加上大家小时候最喜欢吃的炼乳做成的饮料，炼乳，都是老师喜欢的吗？对，柠檬加炼乳啊，对，要用炼乳哦，好特别。然后你们可以喝喝看，其实它喝起来口感，因为大家会想说，如果是奶类的东西，感觉会很腻，对，但它其实喝起来是清爽的口感，而且没有很甜。我该怎么说呢？甜甜蜜蜜谈恋爱的感觉，很像初恋。老师一直追求爱情的 feel， 我要追求，我沉浸在爱情。哦，现在还在 ing， 沉浸。哎，因为它，哎，它的甜酸比例，我觉得酸多一点，对，柠檬香很香。所以其实如果常常可能吃一些比较油腻，可能吃火锅或者吃什么比较腻的，你就可以配这个。这是一瓶一瓶卖的，对，一瓶一瓶卖。然后其实刚寄来家里的时候，它是冷冻的，哦，对，所以你如果想要喝饮料的口感就比较水，你可以让它完全退冰，但是我自己都会退冰到一半，然后摇一摇，喝起来就会冰沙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是因为它是用炼乳，不是用鲜奶。对，它是用炼乳，所以喝起来没那么腻。哎，好喝哎，好喝，对不对？这种没有喝过的这种感觉。对，我一喝的时候，我那时候也是想说网络上订购那么强，然后我就订来喝喝看，就一喝跟我想象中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我怎么觉得非常清爽？我一直喝到新鲜的柠檬汁的感觉，很香。是，它感觉不像是说粉或者是精，对啊，这是柠檬汁的感觉。对，因为它用屏东的柠檬，它是用新鲜的柠檬，然后因为它卖太好了，所以它又有推出新产品。它新的产品是百香果加凤梨，哎，百香果，对，而且你看它这底下是什么？真的是全部都是果粒耶，都是果粒，太腻了吧？再嚼一嚼，新鲜的，没有，都是果粒，对啊，都是新鲜的，新鲜的才会。
感觉很浓，所以你喝的时候就是您那个百香果的酸酸甜甜，再加上凤梨的香气，然后又有果肉，百香果加凤梨，好喝哎！我前一阵子还看一篇文章说，防癌延年益寿的最好的食物有百香果，也有凤梨，它两个加起来，哎，好喝哎。它也是一瓶一瓶这样卖，对，也是一瓶一瓶卖，怎么这么好，方便真的。一瓶团购的应该不会太贵吧？啊，这一瓶60块，好便宜，1000cc，真的，1000cc，不可以。而且你看你买这个，因为它其实都是用天然的，所以小朋友摇摇杯好便宜哦，真的很好买，赶快团购。手摇杯要多少钱？而且手摇杯很多都是茶精，对，真的假的？对，这个是天然的，才19名而已，对，19名哦，这个很棒，就那么厉害了。接下来，那接下来就是这个海鲜类的活白虾，就是我手上这一包，老师可以先吃吃看，有没有看到每一尾虾子都超大尾？对，它是养殖在这个台南学甲跟这个北门的这个交界处的养殖场，哦，它完全是无污染的，它一年呢，啊，可以大概卖掉20几万只的活白虾。白虾，这不像白虾，它是活白，是包装是那样，对，就是真空包装的，然后你寄到你家的时候是整个是冰冻的，然后你只要退冰直接吃就好了，也不用烹调，什么都不用，不用自己煮，对，都不用烹调，而且老师你要看虾子新不新鲜啊，那个头啊。你剥开的时候呢，里面是有一点黄黄的那种虾膏的，新不新鲜？请给我10分钟。对，我们没有养，我没有养，对，我没有养就是新鲜。而且这样10分钟过后，徐威养养，代表不新鲜。而且他每一只虾，请给我10分钟。而且他每只虾都有品质的控管，每一只都非常非常的大尾哦，而且真的吃大尾卢曼，对，大尾的虾子，而且吃起来真的是会美。我以为白虾是比较小只的，这怎么那么大只啊？它这个是大尾的，大尾的虾。然后小尾的可能有些都送去餐厅嘛，那种可能热炒那一些的，这专门是做来做的，对，冷冻栽培的，冰鲜，很脆，很 Q 弹吗？对，很 Q 弹，很好吃，那个肉很扎实。很扎实，因为有些凤山鸡、土鸡的那种，因为有些虾子不新鲜，你吃起来肉会松松的，它完全不会。一包里面有几只啊？哦，这个很多只哦，10几20只有，因为它是算克算的，它里面这一包有500克，好方便哦，等于说这很方便。好吃好不好吃？老师一直吃，好不好吃？我在播第二只了，你就知道好不好吃。有。导播，请密切注意肤质的改变。18名，回购率第18名呢。对，好吃。17名是什么？超好吃。3明治，第17名呢就是3明治，大家应该都有看过这个3明治，是台中来的。但是呢，我要跟大家说，大家知道最有名的那一间，实际它在网络上不是第一名，这个才是人气王。什么？它一个礼拜可以卖出20000个。那它跟大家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？它有2种口味，第一个是招牌，就中间红，这是夹了火腿；另一个是 cheese 口味，是这个。它旁边都有这两个黄黄的，这是蛋。它的蛋跟一般不一样，一般的蛋都是用煎的，对不对？它的是用烤的，所以当你吃下去，你会吃不到那个蛋的那个油腻的感觉，但吃到是纯粹蛋的香味。然后一般人在看到这黄黄都以为它是 cheese， 但因为它吃起来的那个口感跟 cheese 一样，是立刻让你咬到又含有水分的蛋，很厉害。这个是，这是蛋，它是烤过的蛋，它应该是 cheese 吧？它不是 cheese， 它是蛋，所以你一定要试试看，它那个口感真的很特别。哇，很大片哎！所以如果想吃，好。哦 ，Apple 刚刚是没吃对不对？没吃，没吃午餐，难怪它不是我认为的那一家，是不是？不是，它是另外一间。我跟你讲，真的，我前日才去台中玩，然后我就吵着要买那个红很有名的，对对对，然后他们就跟我说，当地人其实都是吃另一间，对，就是这一间，因为这间在网络上比那一间还要更有名，评价更高，对，它有诀窍，它在铺上蛋跟起司之前还有抹一层油，油，对，会有那个香香滑滑的感觉，为什么那么香啊？而且它又够软，所以基本上你不会感觉到那个吐司是很干很柴的，完全不会。你知道三明治可以怎么形容吗？是，最简单的幸福。没有这种最简单的味道，就是你常常偶尔会突然想起来。好吃，而且它的蛋很厚，好好吃。
接下来十六名的月亮虾饼，它厉害的是啊，因为外面的月亮虾饼大概厚度都只有1公分左右，但是它是重量版，它有来到1.5公分。哇！然后而且今天我带来就是特别处理，就是用气炸锅来处理就好了。就是通常这样子啊，我们可以就选择要用煎的或是炸的。那如果说不要太油腻的话，用气炸锅，然后我们就用气炸锅配上那个蘸酱。老师有吃到比较厚的，它就是他们的那个重量版，就是有加厚，加厚0.5公分，就来到1.5公分。要先炸还是先切？看你想要先，因为通常都是先炸会比较好。如果说就是把它切开再炸，可能就会太酥。可是我觉得它的口感很特别，是因为你可以吃到它浓浓的虾味，一般的那些就是虾饼啊，跟哈味是一样的。虾饼有虾味。很重，可是虾味却一点点，可是它的虾味有70%以上都是虾味，它一酱占30%，要内容要扎实，对，而且它有创新的口感，它还特别就是研发了 cheese 口味跟夏威夷口味，哇，它现在有 cheese 口味的，那我们现在吃的是什么？现在吃的是原味的，原味。还有 cheese 口味，对 ，cheese 口味比较薄一点点，它就是一正常用的，颜色也稍微不一样，好特别哦 ，cheese 虾呢？哦，气毒犬来了。米格鲁啊，你在那边？我在闻哪里？芝士口味它真的很不一样，是它没有过浓，但是它那个香味是非常足够的。而且这样子都是就是100油炸，我觉得非常厚，比外面厚，对，在家就可以吃到的。16名，第16名，接下来15名呢是这个高雄非常有名的冰镇卤味，它我今天带的是鸭翅，对，它鸭翅真的很好吃，而且老板说他们家的卤味啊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就是新鲜，他们都是当天，对，当天现卤现出货，这种在家看 DVD 超好吃，而且吃起来很香，然后你吃起来会回甘，鸭翅，对，而且它每个鸭翅都好饱满，对啊，對啊入味，好好吃啊，哎，好 Q 弹，好入味，而且很入味，入味是关键，对，高雄。对，高雄，盛老师一定知道，这个烟熏很厉害，这一家，这是高雄的，对，因为它除了这个之外，其实还有很多不同的，对，那它都是专卖鸭，而且我觉得更感动是因为它的皮肉分开，就是你一咬的时候，你不会觉得卡卡卡的，它就是皮肉就马上就剥开了耶，这代表非常的新鲜哎，它这个重点是不会太咸，对，卤味太咸，刚好，对女孩子来说不好，对，对，它不会，老师喜欢吃这种，好吃哎。他这一家只有鸭翅吗？这样有鸭舌吗？有，他都有，鸭的都有，有鸭舌就有，口香糖那一种。这是第十四名，我们来到了台南，也是你。十四名在台南的传统美食软骨肉，这一家真的很厉害，老师你要试试看，它有分红烧的，前面那两个红烧的跟清炖的，好香。有些人很讨厌那种味道，是要先闻，他没准备，要吃一点，你没有碗吗？因为这家很有名，这家真的很有名，来来来来。过去夹肉，对啊，而且你看，你只要在家里面煮个面、煮个菜，然后再加这一包，就可以这两种口味，很棒。对，它有软骨一软，那跟胶质一样，入口即化的感觉。Sorry。哇，这软骨怎么那么软？软骨真的是软哦，超厉害！客家人喜欢吃软骨，软骨这种软骨一定要吃，都是胶质。我跟你说。它的白的是白的，它有咸味的，有，它有咸味的，哎，好吃。它这吃起来就像我们妈妈炖的那个排骨汤，炖到最后最烂，有家的味道，精华在肉里面那个味道。这个要顾的，火候要。这怎么团购啊？就直接上他们那边团购就可以。对，它包装就长这样。对，在台南的，你觉得你是怎么样？你觉得态度不好，徐老师对。打开电脑，按下 Power 键，打开以后你上网搜寻，你是想讲什么？我会提供，我会提供。不要仗着你跟我同乡。不会不会，老师要，老师要团购跟我说。你要嚣张，是你的。我不敢，不敢。这样啊，燕子。哎呀，接下来就是诛灭九族。是不是？老师要团购跟我说，我帮你团购。好吃。OK。好吃，这好吃，而且又富含钙质跟胶原蛋白，对身体都很好。对，这真的好吃，很厉害，吃，蛮惊人的口感。对，是第三块的，糟糕，后面还很多。OK 啊，就这几名，14名，接下来哦，现在是咸甜交错，嗯。因为刚刚吃完了卤味之后，现在来介绍甜点。然后这个甜点呢，它真的非常厉害，原因是因为它已经卖掉了一颗
亿万颗，是亿万颗，对，已经可以堆积成101哦，对，是亿万颗哦。所以如果你很爱吃泡芙，很爱吃甜点的人，如果你没有吃过这家的话，那你就逊掉了。嗯，然后呢，这家甜点呢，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是用那个欧洲顶级的卡士达架。好哦，老师吃的是什么？巧克力的哦，真的很好吃。它的外面是菠萝的那种，对，酥脆脆的。而且你看它冰在冰箱里面，对，它冰在冰箱里面也不会觉得软软烂烂的感觉，它还是会保持住它的那个酥脆口感。它上亿颗，我不意外吧？真的，这随便要吃个四五颗吧？对，超级爆浆哎，它一口就爆口了。你看，对啊，对，好吃的，很香，超好吃的，像冰淇淋的，就是冰淇淋的口感啊，是，哇，好吃吧？这是第几名啊？这第13名，才第十三，怎么可能？哇塞，厉害，很好吃，再拿一个，第12名。那接下来就是呢，要推荐大家就是这个杯子蛋糕，这个也是超有名的，而且呢，之前呢，像有。在网络上就是它的 cheese 口味啊，巧克力口味都非常非常的红。不过它最近出了一个最新的口味，叫做英式伯爵的口味，就伯爵茶。哦，很香，是可以买回来之后你就是要吃就一个一个。英式伯爵茶，那可以把它扒开，然后把圆的放回去。可以。对，这是英式伯爵口味。像很多人都会买来，就像哎，不过黑人哥讲这样是对的，会把这个圆头扒开，对不对？上面可以涂一些草莓果酱啊什么的，然后再吃，就有不同的口感。我说，你说，它这个杯子蛋糕里面是有点湿润感的感觉，是湿润的，嗯，就是干的，很香。它怎么可能烘烤出来还维持里面的湿润呢？很香，因为它是特殊的技术，然后它的这个烤火啊，在烤的时候有特殊的温度下去烤的，对吧？然后另外还有那一个，这个中间有草莓的，草莓的呢，就是上面是草莓，下面是巧克力。我想要草莓的，巧克力蛋糕，这个也很香。主要是它的巧克力蛋糕啊，是很浓郁的巧克力去调制出来的。好，上面是奶油的，对，然后卡士达奶油，绵绵细细。老师他为什么会这样？然后像为什么奶油做这么大一块呢？就是你可以剥下面的巧克力，然后沾上面的奶油吃。对，就可以一边沾一边吃，然后就会享受双重口感，然后最后再把这个草莓吃进去，这样。老师，你说说巧克力怎么样？很浓郁吗？浓，很香，不过不会甜。我比较喜欢吃刚刚伯爵的，就刚刚好的味道，就看每个人喜欢。伯爵的那个香气很香，因为伯爵是最新研发出来的。给你，哦，很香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这样沾一个吃？有，哎，你吃草莓啊？有，为什么它伯爵蛋糕的这个特别的湿润？对，因为它伯爵茶里面特别调出来的，就是会有点绵密，然后又有这样软软的效果，吃起来会口感是这样蓬松蓬松的。对，我一次可以吃好几个，哎，很喜欢这种，好吃。然后它一盒栽配来的时候呢，是像这样子。是有一个礼盒这样子，对，然后这个呢，对，有不同的这样。一盒有几个？这个是里面有6个，然后对，有不同的，很方便送。这个可以挑不同口味吗？你可以上网跟他订购，说你大概要什么样的口味这样。可是对方会觉得你很烦。对。不过因为招牌就是这些，所以大家都会可能喜欢吃的口味就一盒一盒这样。对，这个橘色你刚刚拿的是什么口味？原味，原味奶油起司的，对。哦，好吃，对不对？我推荐，就是这种圆，这是这什么？原味的，它的蛋糕太好吃了。对，很好吃，这好吃，真的。这才第12名啊！我想把它升到这了。鸡腿排和菇啊！那接下来被蛋糕完之后呢，我要再介绍第二个虾子。好，再又介绍另外一个虾，就是来自于嘉义的养。我还没养哎。还没有养，分担过后了，没有养。OK， 他现在又要虾子乘以二，对，下一关，这样不公平。万一等下养起来，人家会回推是第一家。哦，但现在没养。哎，但是如果宝宝身上已经起疹子，把衣服脱掉给大家看。我今天来化妆，我就这边有痒。疹子，对，现在是粉遮掉了。对，来试试看会不会变那么大包。好啊，这个。然后第二醉虾，对，醉虾，这家醉虾它是在养殖场是在嘉义，然后它很特别的养殖方法呢。他把这个虱目鱼啊、豆荚鱼啊、草鱼啊，跟他的草虾一起养在一起，还是混养的。哎呦，所以他要营造一个天然的环境，让这些虾子呢无毒，这样子没有添加什么那些抗生素等等，去让它活过来。所以他的每尾虾子呢也是非常的。
的饱满，然后急速冷冻在一块，急速冷冻食物链的概念。对，你知道通常在这种环境下的生物或动物会特别强壮，对，因为它是把那个适者淘汰，对，那种你知道，所以这个是醉虾，对，跟刚刚是不一样的。对，它来的时候也是这样子，真空包，然后它比较贴心是下面就有一个盒子，嗯，等于说你也不用拿器皿，直接打开蜕变就直接吃了。然后对，然后它里面就是调这种精纯的绍兴酒，哇！所以老师你可以，不过它的绍兴酒你不会醉，不用担心，它是有绍兴酒的香气，不过你吃进去还好，很舒服，很香。然后它这个先吸它的头，对，然后吸头，吸味哦，老师好猛哦，吸头，然后它泡过的呢也是非常好甜的那个虾，然后再沾回去这个绍兴香啊，味道非常好。这个也是很脆的，内行人，嗯，比较不一样。对，刚刚这个是嚼劲的，这个是脆度的。对，这个比较脆，因为它泡过这个绍兴酒去调，对，去搭配去调理过的，你们都有吗？有啊。不过我今天带来的两家虾子都很新鲜，嗯，对，那个整个虾肉口感都很 Q 弹，因为做法不同，咬起来的感觉不一样。对。醉虾，醉虾，哇！哎，要进入前十名喽，十名，来了，来了，到底什么这么好吃，吃不下了都还要吃？外皮是松松，是脆脆的，我吃不下，里面是松松，我吃不下，剥一点点，他吃不下，他绝对不吃不下，它外面的皮好大一块啊，酥酥的，然后里面是软的。里面像苹果面包那种，很细致，里面超细致的，是天山雪莲子的甜汤。我都知道那个天山雪莲子非常的珍贵，对不对？它就在我们的汤里面那一碗。然后呢，里面还有雪耳跟莲子，还有那个红枣，然后全部去用冰糖把它熬煮出来的。你会喝下去，你会感觉到很像仙女的感觉，因为它里面满满的都是对女生最漂亮的东西元素，全部都在那里面。哇！而且呢，你买回去呢是这样子一大碗，这样一大碗大概六到八人份，然后这样才199。啊！才199。我的半死对啊，199，这样才199，然后六到八人份2000cc 啊，怎么对啊，这次就一碗冰的很划算，对啊，很划算啊，不用那边熬的，那妈妈可以省很多时间，对，199而已啊，超便宜，外带佛跳墙也是用这个，对啊，才199，所以白木耳要煮成要煮多久？很难炖，这样子也可以团购，这也可以团购，哇，太方便，应该女生会比较吃，对，甜甜的，然后滑滑的。你的胶质，对，就吃完脸都 Q 起来 ，Q Q 的，真的气色会变很好，因为里面还有再加红枣，就补血补气都可以。嗯嗯，这好哎，很滑顺吗？顺到不行，滑顺下去，滑顺下去，直接滑到肺那边，他的脸会通肺。也做的粉粉的，对，它能熬到最刚好的那个味道，199而已。老板，你是有事吗？真的，老板是做善事的。哦，这199真的很划算，对。所以它是第10名。第10名哦，接下来第9名是接下来第9名也是新鲜的龙虾沙拉。老师都介绍了很新鲜的虾子嘛，那我现在介绍的是小龙虾。那我觉得这个虾小龙虾非常厉害的地方就是在于它的 sauce， 它的 sauce 里面是那种日式还有特殊的酱料，然后去调配而成的，然后你会觉得那个沙拉是非常的新鲜。那我觉得它非常方便，原因就是因为它其实只要从冷冻库拿出来之后，你可以凉拌也可以。比如说你可以用前庭堡，就是用那种汉堡那个汉堡夹在里面变前庭堡，你也可以用饭变成那种沙拉，那种寿司夹在里面，你也可以变成寿司，所以它非常好用。然后你也可以在你的沙拉里面呢，也可以加上这个龙虾沙拉。他买来是这样的包，对，它本来就是这个包装。这个我也买过，它真的很好吃，而且你知道为什么要做这个包装吗？为什么？我正想问。很多人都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很多人都会从这边剪一个口，对，然后这样子把它挤出来就好了，很方便。对，很贴心，对对。它是咸的还甜的？它是咸咸咸甜甜的感觉，咸甜咸甜，咸甜咸甜的，口感蛮丰富。对，它夹面包超好吃，而且铺上白饭有明太子的香，对。饭也超好吃的，有虾软在里面。老师，换我，一口虾就好多哟！哇，好好吃哟！满满的龙虾，对，哇，
也是不会让你觉得很腻的感觉，所以你平常在家里也真的是很刷出，就是你平常在家里看电视的时候，你看一看，我跟你讲，你真的会一直把它吃完一整盘。最好的吃法是什么？一碗白饭，然后就用那个弄那上去，吃饱嘞。你可以这样子喂你的宝贝啊，对，你也喂那个菲菲吃东西，副食品可以当吃到满点，好好吃，很好吃，所以它可以凉拌，满满的海鲜味，很新鲜，非常的新鲜，所以它才可以排到前十名，好好吃，里面都是肉哎，是不是？而且里面虾肉好 Q 弹哦，而且可以自己做寿司，把它放到对，而且我真的没有想到啊，就是这种冷冻的包装，龙虾有这么便宜吗？这么好吃的东西，口感有点吓到我们，是吓到了，吓到，好厉害哦！哦，第八名哦。好，这边芋泥卷，芋泥卷，这个芋泥卷其实已经非常有名，因为它已经卖了30年了。我很久以前就吃过，然后它一直在团购网上面就是高居不下，就没有办法逃离这个团购网。它已经忙到不行了，然后还是卖得这么好。然后它这个芋泥卷很厉害，是它这样子一条哦，它有超过1公斤重。哇，芋泥是用大甲槟榔心芋头来去做成的，芋泥其实它的分量啊，已经占了整个蛋糕的2/3。它很绵密，而且它里面的芋泥还是吃得到颗粒的。好厚的芋泥，对。哇，这不用我们推荐，他生意都做非常好。对啊，这些人怕你推荐，对，他还怕，因为他太忙了。对啊。哦呦，这家真的非常有名。哦呦，这么厚的芋泥。嗯，像我那个 party 的时候，我都准备一些我奶奶比较好入口的。绵密的，然后硬要去吃炸鸡，这家都百吃不腻，就是真的都很好吃，因为它芋头的香味很够，然后又很绵密，而且湿度也够。哎，这家已经真的是蛮有名的，超有名的，对不对？对，非常有名。它是个芋泥纯天然的那种淀粉甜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不用加太多糖，而且像女生有的时候你可能下午肚子饿了，你不用蹲地也挡不到我。真的挡不到，真的挡不到，还在那边假的，感冒不好意思。有时候女生自己在家，可能下午肚子饿，你就切一片当下午茶吃，就分量很够了，好好吃的，很扎实啊。芋头是真的新鲜的芋头去打的耶，芋头啊，对。他这家就是标榜的就是扎实的食材在里面，应该都是用材很扎实。他的芋泥好厚哦，芋泥鲜扎粒。鲜扎粒竟然榜上有名，为什么他这么厉害呢？他呢是在台南的一间中药店，他已经有134年的历史了，是这间中药店做出来的。对，鲜扎粒，因为我们小时候不都有吃鲜扎，像小小颗一粒粒的嘛。他在外层呢擀了这个他们的中药材玫瑰，所以你吃下去呢，第一层入进去，那口感是有点那种回甘的感觉，然后鲜扎再跟这中药材化开来的感觉，你会觉得鲜扎饼不再是鲜扎饼，它就像一个神仙丹一样。哇，你们吃出来。神仙，神仙版的，可是真的很好吃，很多一包加很多，因为它真的跟一般你吃到那个鲜扎饼的口味真的是完全不同。有人会团购这个吗？这个很好用，像你看你现在吃的有点饱，对不对？鲜扎其实是帮助消化，是吗？对啊，而且吃一大罐这样抓。喝茶的时候很需要，是吗？对啊，喝茶的，因为它真的很开胃，它真的很中药的那种，对，很浓很浓的中药味。啊，不然这样，我们来玩一个游戏，好，嘴巴张开，我这样。丢丢看，现你张开看，我看看，我一定很准啊！等他丢到我了，丢了丢了，好丢来丢！你有怎样？你是用射的吧？哎，射的，这样子。你一说丢我丢我了，给你射。我摔的，他非常扎实哎，黑人扎实心的嘞，对，他是实的，他很实的，你看我还那么久。我还那么久，他还维持那个原本的那个粒粒。我知道他为什么，我知道为什么回购率，这里面只有我专心吗？其他不要乱说，专心。他在上课，突然吗？把牛奶放在那边。不是要叫他牛奶？
习惯，给我补习班要习惯了，有些是国师英雄传。为什么说他可以团购回锅率这么高？因为你看他每一粒都可以吃很久，你做公关就觉得，我抓也不行，老师你不能太过分。同事在谈学生，谈很久哎，哎，他很实在哎，对，相信这一包应该也不会很贵，这包也不会这么多，很奇怪，老师很容易被学生影响，先扎力。千扎1362票，对，已经很高了。你看他小小的票数那么高，哎，真的很高。第六名是谁？鸡脚冻。这个呢，我们去年已经介绍过，他现在呢还是在非常的前面。因为什么他这么厉害？因为他的脚呢是有修过指甲的，而且把骨头都去掉了。去过。对，你不用再配指甲，不用配那个鸡脚的那个指甲。然后再加上他又加了5道的那个中药材去卤制而成的，所以他为什么可以蝉联到现在这么有名？而且他里面没有脂肪，所以你吃到是满满的鸡脚的胶质，没有任何油腻感。哇，可以试试看。来来，鸡脚冻。你喜欢鸡脚冻吗？对呀，一大堆胶原蛋白。是不是台中的？哇，你看它的洞还粘在旁边，是胶原蛋白。是哎，嗯，很嫩的，很嫩 ，Q Q 的，哇，整个进去了。不过它应该是有一点嚼劲的哈，它的骨头。骨头几乎没有，都已经长的这个部分的骨头都没了，只剩下小关节这边。那通常有时候我会很想咬这关节部，因为会有一些那种软骨，所以咬起来非常的舒服。嗯，好吃。嗯，又很入味。第几名？说这个功很多哎。对，第六名。第六名。第六名。很好吃。那接下来除了这个鸡脚冻之外啊，我要推荐一个就是外食族啊，大人小孩妈妈都很爱的劲嫩鸡腿排哦，就是在上面那边。然后它来的时候呢，就像一包一包真空包装。那其实你下面我还要去腌肉啊什么的，你就觉得比较麻烦。哦，它已经腌过了，它都全部都调好了，拿出来。对，鸡肉的香味。好吃。对，好香。它看起来好像还好，不过吃起来真的很好吃。因为便当店这个就是主菜嘛。对。你回家的话自己弄的话，也就是主菜。有没有感觉它那个？肉质很嫩，对不对？味道很，对啊，在里面了，很够。它有腌过了，你确定我们不必加任何东西？对，都调理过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再加一片啊，一只鸡腿排才39块，好便宜哦！便当店主菜要多少？要不要加粉去炸？都不用，就是炸打开来就放上去这样做就好。怎么可能呢？真的真的，我觉得它的皮上面有粉呢。对，那你看你要，如果说你要焦一点、脆一点，就是炸稍微酥酥的一点嘛。你们要吃吗？口感。这个，而且它的骨头已经抽掉了，对，没有骨头，对，没有，我很意外。如果好吃，我自己煎也能煎成这样，那实在太完美了，真的。因为它的肉是有腌过的，嗯，好嫩哦，很嫩，对不对？嗯，没想到它皮也很好吃，对，好吃，然后不会太咸，就刚刚好嫩嫩的。这第几名？这个第五名，前五名哦，对，来喽，第四名谁来介绍？看看，哇，非常的用心。而且你知道吗？这个蛋糕啊，6寸的蛋糕，它只要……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满满的红豆加上浓浓的抹茶，你说好吃不好吃？我的天哪！哎呦，它的红豆完全滚在它的抹茶里面，奶油里面。那颜色好漂亮哦。香吧，很浓的抹茶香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它的抹茶奶油很浓。这个蛋糕它只要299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只要299，你知道我们去外面299买不到一块蛋糕哎。对，一片蛋糕现在都170、180的，一片299一整块。而且它上面奶油啊，是用意大利最有名的第一品牌马斯卡邦尼的 cheese， 所以它非常的厉害。对，马斯卡邦尼就是一个很厉害的品牌。你要讲一个很难念的，好像很厉害的马斯卡邦尼。对啊，我这样就从国外来的就对了，直接来吧，可以直接来，真的可以试试看。咖啡色，而且它是入口即化。甜蜜的感觉，老师有没有恋爱了？中间的是有点酒味的慕斯，对不对？好
好吃哎哎，而且它下面的那一层酥皮不会太厚，是这样比较好。我很怕有的太厚的。对啊，就是刚刚好，薄薄的一层一片这样子。哇，我鼓励你300块贴十二片卖。好吃，好吃哎，惊人！这才第四名呢，太厉害了，这怎么办呢？哇，嗯，前三名他一定要真的有实力接受挑战，真的来喽！我跟黑人哥从20名一路吃到现在，赞不绝口，真的好吃。他凭什么在前三名？通常最后介绍会吃亏，在我们节目，对，因为我们已经满到这了，对，满到这了，他要真的经得起挑战，嗯，他凭什么呢？你看他的票数。第三名得到1761票，任仙堂，任仙堂，哎，好特别，好跳痛哦，对啊，任仙堂，没错，就在我手上这一桶，一桶一桶卖，一桶，因为团购的话是一桶一桶卖的。容器就是这样，对，容器就是这样，跟刚刚那个什么佛跳墙的差不多容器。看一下，很扎实。对，这是2公斤的分量。2公斤。对，所以这一大桶呢，就差不多可以吃6-7个人，大家一起分着吃。公司行号最好。对，然后它主要呢是用那个新竹的关西的仙草干，然后慢火去熬煮出来的嫩仙草。哦。对，然后它有这种桶装的，然后也有这种方便小办公室。对，也有这种小包装的。你把桶装打开来看，好，里面就是扎扎实实，好满哦，扎扎实实的，哎呦，挖起来很过瘾哎。实至名归吗？然后像你们桌上的那个仙草，其实它也有卖那个芋生芋 Q， 就是上面的芋头。它这样一桶来，我要不要加糖水或什么？啊，其实它本身已经有一点味道了。哦，它已经是有味道。对，你可以吃吃看，它本身有甜味。很流行加奶精吗？对，你可以加奶精，可以加奶油球。奶油球，哇，好仙草奶冻，我知道为什么了。为什么？它以为有微甜，但是又很解腻。我们吃完什么大赛以后，一人一碗来个嫩仙草，还可以第二轮。对，真的很 Q 嫩。然后它上面也有它的那个芋生芋圆，也是他们家的上面的。这一桶这样太划算了吧？对，划算的吧？尤其你们下午茶的时候要换换口味，对，而且仙草热量又低。我客家人是。客家人是吃仙草长大的，没错。假的仙草呢，塑胶感味很重，对，一吃就知道。它是粉泡的，一吃就知道。哎呦，哎，这个嫩哦，一桶才多少钱？110。对，110。一桶110。这样子110。老板，你有事吗？110。真的，真的，是这慈善吗？你不会讲110呀？你现在都可以去咖啡店卖了。老板，超解腻的，什么都卖。我也是追求质感的人，我搞得好像奸商一样。你可以偷60万，好了，多一点，算100可不可以？咖啡店也卖那钱少，好60万，这才可以跳痛哦。我跟你讲，对啊，他绝对，他绝对安心，他心安理得得第三名，真的，他的好事是在。那种细腻的那种口感，嗯，滑嫩嫩的，滑嫩，好吃，这个好吃，哦，不错，第三名，另类，来，我跟亮哥满到鼻子喽，刚刚满到这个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到这了，会有异味。前两名是我真的能接受挑战，来，第二名，罗宋面包。罗宋面包，这个你倒霉了，相信大家应该都看过，也知道，太扎实了，对，应该都知道也看过。那谁瘦的？喜欢网购的人，或者是说喜欢在吃这种面包的，应该都吃过这个罗宋面包。不过这一家为什么可以在网购上面第二名呢？因为它是来自日本的面粉，然后呢，纽西兰的这一个它里面的这一个里面的 cheese 之外啊，它里面的鲜奶油。然后最主要，老师可以吃吃看，它里面外皮是松松，是脆脆的，我吃不下，里面是松松的，吃一口就多一点点，他吃不下，他绝对不吃不下。然后它里面还有澳洲
的 cheese。罗宋面包一定好吃，我觉得。对，掰一小口。哎，这么大，对，这么大一个，而且最主要啊，它来的时候啊，它上面还有撒上这个刺盐，就天然的这种刺盐，对，天然的，就是那种粗盐，它提它的味道。哦。很好吃，而且这么大一颗才。对。大一颗才40块。才这种礼盒，所以它就是让你这样单吃吗？对啊，对。然后它来外面都还有一个包装，就是里面还有包装的，分给大家吃，好吃，对。哦，它外面的皮好大一块啊，感觉就很扎实。然后里面是软的，然后里面像苹果面包那种，很细致，里面超细致的。然后它外面有一个刺碎的这个天眼，吃起来会有点咸咸的，很好吃，很香哎，香哦，很香，香哦，香，超好吃的。扎实，所以刚老师有讲最简单的口味，反而它可以得最高的名。对，真的，纯粹，对。来到第二名，不可思议，对啊。第二名2638票罗宋面包，冠军来了，冠军来了，几票？冠军来了，是谁啊？4042票，一下子跳到4000票，谁呀？哇塞，这票数好令人眼红哦，是什么呢？山如酒，是的。你们都知道这家吗？这家真的超有名，超好吃。但是我觉得它最厉害就是现在我们要介绍这个红豆抹茶生乳卷，它今年才上市，你看它立刻获得了4000多票，它真的超厉害。它的抹茶是严选那个日本鹿儿岛的抹茶，那红豆呢是特别选台湾屏东的万丹红豆，所以它每颗红豆都是非常扎实又很大颗的。红豆达人在这里，是老师可以吃吃看。可是你现在已经到这了。不好了，吃吃吃，白红豆那里吃吃哟，这是今年最新的口味哎，之前是没有那个抹茶。这一家我抹茶，你知道这家吗？我们介绍过啊。对呀，这家真的很有名，完全拿不起来哎。你看它多扎实，哇哇哇，满满的馅，哇，满满的耶，好软哦，红豆抹茶，我的天哪，哎呦，它的红豆完全滚在。抹茶里面，奶油里面，好像冰淇淋哦。嗯，那颜色好漂亮哦。很香吧？很浓的抹茶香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它的抹茶奶油很浓，对，它的红豆是一粒一粒一粒的，不是一坨的，它是。它的红豆粒是分布在整个抹茶奶油里面，对，满满的，它的红豆也太多了吧？是，你未免也太多了吧？我们这介绍老板可能不高兴吧，他根本来不及做了。对，而且这一间呢，基本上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一间有实体店面，对不对？你如果在网络上买的话呢，可以再打到75折。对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呢，你真的不要去实体店面人挤人，到网络上买，点一点就可以到家里来了，方便。对。哇，它的红豆这么大一粒，对，而且一粒一粒一粒饱满呢，对，真的，难怪是第一名呢，我的手都变绿手指了，黑人哥，今天吃了20样，全部都好吃哦，我有痒吗？没有，我没有，我脸有没有痒哎，还是依然美丽啊。外面是没痒，那里面也没痒，没有吗？没有没有。所以今天吃的虾子，活白虾、醉虾跟龙虾都很新鲜。嗯，你最喜欢哪一个？我太难选了。老实说了，这个软骨，对，软骨蛮惊艳的。我有点吓到，对，就是你团购可以这样的一个口感，对啊，这是不容易的。对，对你呢？我老实说，我最喜欢这个，这个什么？连山连汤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木耳跟它汤完全是合成一个整个胶的，你整个喝都是在喝胶质，对，不是分开来的，不是水跟木耳。哎，这么我又没带一个，它那个真的口感很好，对，但是每一个都非常好吃，而且很公正，都是我们的对喜爱的观众朋友把它票选出来。好，我们也整理一下。整理一下，给很多人真的想要订购的话，在 FB 也服务大家。下面这两次的脸书会提供给详细的资讯给观众朋友。谢谢商家提供，谢谢四位来宾推荐，谢谢。